这样嘛，这个这样嘛，好这样哈。然后呢，哎，慢慢来，哎，慢慢来，好。Hello， 大家早安，我是弟妹，我们现在人在澎湖，哇，太好了！我们住的民宿呢，就是后面这边这一栋，这一整栋，然后前面呢就是帕达大海呀，各位，我们就可以下去啦。我是这车吗？你是那车啊？我是这车，太可怜了吧？可以啦，可以啦。我们要来先吃葱油饼，然后我要双蛋加 cheese 加辣，豪华最豪华的版本。很好吃，还要辣吗？超澎湃，味道很重。蛋好棒哦！锵锵锵！哎呀哎呀哎呀！耶！好的，我们刚刚已经吃完午餐了，然后现在要去吃昨天晚上他们带回去的甜点，是仙草。我跟你讲，那个仙草叫做玉冠，超好吃的，今天一定要买个2碗。奶球可以给我们多一点吗？有我就给你们了。有多给了，哇，太好了，谢谢谢谢谢谢。因为是弟妹的关系。谢谢哦，谢谢谢谢，因为弟妹的关系，我们拿到很多奶球哦。我们10个想跟你们一起拍照。10个，对。来，用自拍。谢谢你们，开心，拜拜。啊，好多人一起拍照哦，好棒哦，超快就拿到了，下次多给我们奶球，耶，开心。我来外面吃，顺便让大家看一下美丽的天空。哇，它上面就是有地瓜圆，然后有芋圆，然后下面是嫩仙草。哦，好吃，很浓郁哎。今天晚上的晚餐是有邀请一个私厨到民宿里面，然后他会帮我们做晚餐。我想要试着把它弄出来，但是我不敢吃。它叫做是这么大钟螺，银色的宝塔，你把它。晚餐过后，哎，危险！等一下，我那个。这样嘛，这个这样嘛，好这样哈。然后呢，哎，慢慢来，干嘛 ？Stop! You're gonna get the cameras. Stop it! What's up？ 我是弟妹。哇，台湾的马尔地夫。我们等一下就要直接去海边了，所以现在它这边有一个可以换衣服的更衣室，还有可以淋浴的地方，所以其实还蛮不错的。就直接先去换泳衣，准备好下水玩沙滩，沙滩呀，沙滩。我好久没有来海边玩了，真的，应该有好几年了吧？好开心啊，超凉的。刚游出去，
游到最远的时候，突然觉得没有什么力气了，有点累，太久没有来海边玩水了，就想要赶快回来，要不然到时候游不回来就真的是很危险，很容易会危险。所以在这边要警惕大家，就算水再浅，也不要游太远。单压，因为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危险。对，怎么听起来在做歌？现在要准备去冲澡，然后待会要跟其他人会合。海边的小旅程就先在这边告一段落。嗨，来，你们先过。好多羊啊！这么多羊，好可爱啊！羊啊，哎啊，他们在那。这个是有名的杏仁茶。海石花洞。啊，这边下面会有哪里？对，一定会有，因为你要有点冬瓜茶的感觉。它是用很像大的草，蛮好喝的，海爱很解渴哎，喜欢这个2卡杏仁茶，上面是那个生物盐。Oh, it's a wall. 好了，所以我们现在呢就在澎湖的跨海大桥这边，是就来拍一张团体照，然后来看一下这个桥。哇，看不到尽头的桥。好像有啊。我们今天的行程应该大部分都跑完了，接下来就剩下吃饭。吃饭，我饿死了。刚刚那个游泳在，而且我头真是不知道在毛什么。终于可以去吃饭了，超饿。我们现在要去吃饭，然后我们要去这家阿华野生海鲜料理。到了。那哥哥忘记戴眼镜，所以我要戴墨镜。对，所以他就戴墨镜。然后我不想要太孤单，我们就陪他，我戴墨镜，然后菜渣跟雨干也戴墨镜。我们有他吗？有啊。我是弟妹。好累，好累。白蛋炒饭，好吃耶！早安，一大早就穿泳装。今天是我们算是最后一天，然后一早起来，退潮啦，好想下去玩哦。感觉一定会很多螃蟹还是什么的。好 ，anyways， 我们今天要去划水，然后我们要迟到了，所以我们现在赶快出发吧！哎呀，好期待啊！划水！我跟你说，在澎湖这整个旅程，我最期待就是今天，因为划水，我好期待看弟妹能不能够站起来。要穿这个防晒衣吗？这样懂吗？全部人都穿一样的。要穿得紧一点，玩的过程中你的鞋子才不会脱落。要看着斜前方，拿挺胸。我们现在要去拿救生衣，然后救生衣之后就要马上直接上船了，好可怕哦！我等下看到水应该会有点紧张，但是希望不要晕船，至少要玩到几次再晕船吧。好美啊，这里。好可怕哦！大海，它真的很容易晕船。因为弟妹可能太容易会那个晃 Right, she's known for being dizzy.，Yeah， 然后她如果晕的话，她会一整天都吐。感觉如何？现在所以 dizzy, right? Yeah, that's why you have to go first. 这样直接下去了吗？对 ，just fall in. Yeah, guys, go on that side, 'cause I'm filming. 哎呦，加油！不错哦，没有开心一点，笑一个耶！We're going， 加油！Yo, let it pull you. Hold your hands tight. Oh, 太快了吧！第三次，厉害哦！Do you feel it?
我觉得他会比我弄得好。对对，他很快，他超快的。 How are you feeling? Good. 太自豪。好。好。 Yeah! Yeah! Oh my god! Wow! Wow! Yeah, relax your arm. Relax your arm. Yes! Oh my god! 超厉害！哎，妹妹这么快，感想？妹妹的学习能力真的很强，我觉得妹妹其实比我还要强，她的身体的领悟能力非常的卓越，超棒！超棒！感觉如何？很好玩，船真的很晃，在海里面还好，船太晃了。超好的，教练还帮我拉船，我刚刚离大家太远了。我们现在已经结束水上活动，回到民宿这里了，好累哦。然后现在来吃晚餐，真的超香的。肉超好吃的。 这几天最开心的一餐，太累，然后又有肉吃，然后有一点海鲜，然后又有菜，虽然菜不关我事，但是好开心啊！今天下午就要回台北了，吃早餐。 澎湖水族馆一张票要300块。好，谢谢。嗨。哦。 Hey, so cute. See, it is. 要找一个好地方睡觉。Just keep swimming, just keep swimming, just keep swimming, swimming, swimming. 几个，都我们3个。飞过去了。它是燕子的燕哦，它吸到我的手了，很酷啊！还有它里面小小的底盘，然后它会稍微吸你的手这样。机场搭飞机喽。好的，那这次的澎湖 YouTuber 周年旅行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如果大家喜欢这一次的澎湖 Vlog 的话呢，记得给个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还有开启小铃铛，才不会漏掉任何一支影片哦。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拜拜。要不要喝看杏仁茶？来啊，给你喝。像吗？人是透明的吗？对，它是透明的。对啊，我之前的那个浪男那样。好酷哦！我们现在立马实测看看。透明的那个牛奶一样吗？神经病。